别不好意思啊，以后你要是有什么烦心事儿，还可以找我喝酒。你自己憋在心里多难受啊！别忘了啊，你又不是一个人。星星啊，其实你不是说过吗？咱俩就是好兄弟、好姐妹。咱俩那天结拜酒不都喝了吗？结拜酒？对呀、啊，一生兄弟大过天，咱俩以后那就是过命的交情了。兄弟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晨跑上班。哦。你确定昨天晚上我只说了这些？还有，比如说你说你小时候穿上个床单你就以为自己是超人了，结果跑出去就被人给揍了。还有你偷偷拿了你爸50块钱，你本来以为少花点就能不被发现，然后你就花了2块，剩下48块全放回去了。这些都不用提了。哦，别的没了。你差不多把你25年的人生经历都告诉我了，还有什么？是没什么。记得保密。哎呀，放心吧，魏哥，我肯定会给你保密的。这么叫不对吗？魏兰？哎，算了，我还是叫你魏总吧。叫我名字。乖乖睡吧。我想想。